哎呀，这二人世界过席醉呀、啊！媳妇儿，没事，爸来了，妈来了，再也不会有人来了。开始，开始浪漫。小土豆，二驴子，二驴子踢土豆，不踢我难受。来吧，宝贝儿，二虎子，二虎子，有人没？你瞎呀？在家呢。这大白天点啥蜡呀？哎哎哎！哎。你干啥来了？啊？啥来了你啊？不是，二姑父，你俩搬家这么大事儿，我不得表示表示吗？这啥呀？这啥玩意儿？爆米花。我爷为了庆祝你俩乔迁之喜，把20年前的炉子都翻出来了，特意给你俩崩的，日日日当，鞋都崩飞了。不是，你听说过谁乔迁之喜有送爆米花的吗？我送啊，没听过那句话吗？爆米花，爆米花，越过越发。行了，礼物收下来，快走吧。走吧。哎，我二姑啥意思？我刚来今年我走啊。再说了，我又没空手来。那你是啥意思？我还得请你坐下吃点呗。我看行。酒水我自备了。乔迁之喜必备加多宝。别小瞧它，打开这个盖盖，里边有个二维码。扫一扫，能中999。拿来我试试。是啥呀？你还真信呐？还能这么巧啊？就这么巧，中了。对呀。给我。上班俩山就当了锅底了。那这饭我还吃定了呢，还真的了。哎呀妈呀，挺浪漫呐，烛光晚餐呐。坐吧。你觉得你坐那儿合适吗？那不太合适，二姑父。谁把蜡烛给吹灭了？这么欠呀你！这回齐活了，爷爷。不太适合亲嘴啊。你觉得你站着拧站半天合适吗？挺尴尬的。那个，那我走了啊。我走之后你俩好好亲。二姑父，我是不是得把门带上？滚犊子！好嘞。媳妇儿，来亲一个。啊，行了，别亲了。没发现咱俩亲是个坎儿吗？你一撅嘴就来人，这个跨过去，从喝酒开始。哎，还真是呢，喝酒。哎呀，我的妈呀！哎呀，坏了！怎么了？忘买酒了，没买那瓶起子。那还喝啥？搁啥喝呀？妈，把瓶起子拿来。喊啥妈呀？咱是二人世界，都搬出来了，妈不在这儿住。孩子们。你这一趟一趟的，你咋进来的？这是啊？对呀，我配钥匙了，咱家人手一份，连王老欠都有。哎呦我的妈！我说怎么这么乱呢？今天妈，你专门来送瓶起子来了？不是啊，我刚才不瞅一圈吗？啊，你家缺的小东食物我都给你置备来了。啊，你看。哎呦，妈，你要是开一元店啊？你这是把杂货铺搬我们家来了？啥杂货铺啊？啊，过日子这些小东食物不能少啊，到前用着方便。哦，行，知道了。哎，我放进来。不是，你给我吧，妈，我帮你打打卫生吧。